明天对不天不不起，向前客客气。气，路有你，斗志无限动力。Yeah, 子子没有 TFBOYS 少年偶像组合出道两年，发行三张一品，抢占各大音乐排行榜和娱乐话题榜。除此以外，他们还进军电影界。 主演张艺谋的《长城》，夸他了。我说你这以后上学暗戏吧。啊。郭敬明的《绝技》，现身马克奥斯本的小王子。嗯，这个是我第一次为动画电影配音。作为队长的王俊凯，更是以单条微博转发四千两百万，创吉尼斯世界纪录。三小只非常可爱，三小只我特别喜欢他们，我觉得他们好厉害。很厉害，非常厉害。从我的角度上来讲，我是一个铁粉儿。 上贝贝贝贝 APP 冠名播出的《我的纪录片》加速进行时，每周晚十二点，我们将带您走进全员加速中的台前幕后，分享和记录每一刻精彩瞬间。Yes yes。<laughs> <laughs> 很久没有去游乐场了。 然后上次也说自己想去买一个游乐场。<laughs> 所以，如果你现在可以乱买一个你最想买的东西，你会买什么？应该会买一个游乐园。<laughs> 买一个游乐园吗、哦？<laughs> <laughs> 那么，欢迎来到王俊凯的星光游乐园。 今天呢，我是这座游轮的老板。哇！所以心情还是比较特别的，就感觉游乐场像是我们仨的主场，我就觉得特别高兴。然后我们三个就其中一个赢了，然后也相当于是我们整个 TFBOYS 家观点。 这个地方就是我们仨的主场，就是完全是，感觉像被我包场了一样。我就是国王，就是国王，就是国王。我就是这个游乐园的大 boss。嘿。这个，这过山车，看着就晕。然后，我从小，我从小是有恐高症的，就看到这种过山车，我是绝对不会去坐的。太恐怖了，这看着。 要做游乐园之王、啊，哥们，咱看着点。然后老李就来了，一会儿你游乐园之王不跑掉。然后我觉得今天咱们任务就要齐心协力完成。嗯。这个任是这样，我们今天三个一定要撑到最后，嗯嗯、因是我们、嗯、不管谁到最后，都算咱们仨赢。对，我们就仨。对对对，来，来一个。来一个。钱冲到最后，我们来个口号。来。Yes, I'm n love with you. OK，走吧。好就是大家一起。 尽量三个我们仨在一起嘛，到最后能够赢了这场逃脱追捕，因为毕竟是我们的主场，所以我感觉大家应该都会放松很多，都会在一个玩的状态里面。你三个，你觉得谁跑得快？那当然是我。 在扯出猎人之链后，离猎,猎人最近的千玺以出人意料的奔跑速度超越了其他队员。啊啊啊啊、千玺太能跑了！哟、哦，你来了！你来了！快跑！哇！开门！开门<男>！开门、啊！快点、啊！快点！快点！快点、啊！快点！快点！哇！啊！ Ah oh. 看上去瘦小的迁徙在爆发的时刻，摄像要跟上迁徙的节奏，其实也是一种挑战。因为他们虽然说没有成年人那种那种，可能大家觉得奔跑能力啊或者怎么样，但他们特别灵活，因为到处窜。 TF 三个小孩是我完全没想到的，我说年龄这么小，怎么来参加这种类型的节目？可是来了之后一参加，真正参加起来，发现三个小孩，首先一非常聪明，而且存活能力很强，就是他们躲避猎人的方法特别简单，就是看猎人冲过来了，根本不会着急，等猎人很近的时候，他们再开始躲。 在就是思维很很清楚，不会说因为猎人来了而逃跑的时候而就慌张失措。猎人，猎人，没跑啊！哎，没跑。我看着他拐没拐弯？哎，他拐弯了，拐弯了。所以我觉得他们三个，呃，很厉害，非常厉害。 小字啊，他们很聪明啊，八秒哈，八秒，啊，加油加油啊！这还是要易烊千玺啊，应该会。 那个时候我就要让电话一直给别人打，就想不起来，就要一直给人打，一直给人打，不然一响猎人就知道。拿电话来叫一叫有没有猎人？谁想到啊？那么这叫集，而且是第一集 太聪明了。看得到吗，看就看得到，但是只拍摄就是当时的情况。万一就是拍的时候没有，或者那个出去就，就或者拍的时候猎人就贴着手机的话。 这一点是你跟别的队员不一样的，很聪明，这个做。对，确实很聪明。因为我做任务其实做的很少，都有大部分是在躲。送你这个，然后你让我在那儿躲一会儿吗？这下不需要这个。那你必须需要，我就送给你了。多谢小哥。没有，我在这儿躲一下。 颜值高，长得帅，长得帅的人都不轻易露面。王岩为了躲避猎人的追捕，他时常会巧妙利用身边的各种障碍物来掩护自己。谁能找到我？谁又真的是。 猎人装大神，有猎人吗？有猎人吗？小绿衣就是我，我就是你们的王源。你怎么有烤肠？ 在紧张刺激的追逃游戏中，王源不仅躲避猎人追捕能力超强，同时也没有忘记自己吃货搞笑的本性，给大家带来意想不到的欢乐。钱，无非就是用来买吃的，对吧？对，这是正解。一会儿我看见我喜欢什么，我就买什么，我就，嘿呦，这可以吃吗？可以买吗？啊，哦，好，我有，我有，你帮我拿一个吧。 谢谢啊，谢谢,谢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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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姨，拜拜。你好，可以送一个爆米花吗？我看买，我去，反正我已经挂掉了，我不管，啊，我不管。要大一点，大的，一个大的。谢谢。啊，好吃。因为在游乐场就，觉得是让我们玩，是让我们去吃的。 可以啊，那拿三瓶水走吧，我们先拿。我等啊，我拿三瓶水走。这两个人，不是你再试一下，两个人是不是同时会追你？我两个人同不会追你，我就你自己逃出你留下我留一半给他，你的。你觉你们三个人中间谁最搞笑？那肯定就是我了。这是我吗？豆花啊，我要吃，我要吃。 可以收哪哪？那、啊、好，我要一碗。啊、你到你到前面稍等一下啊，马上过来。啊，好吧。嗯、你不能坑我。哎，各位客官，啊、你可知茶铺是这吗？嗯嗯、啊，对呀、啊，就是这就是茶楼。好、哦，谢谢谢谢。不知此地的祠堂位于哪？ 祠堂，对，祠堂，祠堂，祠堂。哎呀，小子，在下实在不知，在下实在不知实在不知。不好意思打扰啊！今天要避开蓝色，记好了。有劳，有劳了，有劳了。<劳><劳>好好,好，再会，谢谢。 谢谢啊，谢谢啊，谢谢、啊，谢谢啊。我有什么需要帮助的，还可以找你们吧。可以可以。可以谢谢，啊，再会。他们像三小只，给我感觉又有礼貌，又快，又聪明，非常可爱，而且对我很喜欢他们。从我的角度上来讲，我是一个铁粉儿，对，所以我就是希望他们能够活的时间长一点儿。一会儿，如果我看到黑衣人，我就把他们引走。你们两个带着去天牢，知道天牢在什么地方吗？ 啊，希望寄托给你们啊！你这样，咱俩，咱俩可以结盟。结盟是你守一边，我守一边。重庆话结盟。对于 TFBOYS 而言，是这个节目里年龄最小的参与者，他们经常会受到大哥哥大姐姐们的特别呵护。你们离我远一点啊！一旦有危险，我先告诉你们，你先跑。 哇塞，猎人，好吓人的感觉。年龄比我们小的，TFBOYS 的三个小朋友，对，因为我们大家一起逃命的时候，他们肯定是要比我们这些体能各方面年龄都要吃很多的亏的，所以说有的时候也会想照顾他们一下。有一次我们俩不是去去执行任务，往外走，突然间碰到猎人了，他来追了吗？ 快跑！你快跑！我、哦、当我回头看到的时候，我发现王源，嗯，就被抓了。黑九，黑九，我现在被抓了，但是我最后，最后一个还是给他透露了一个信息，我足了。哎，帮忙推车，帮忙推车，帮忙推车。谢谢谢谢，真的好心人，谢谢谢谢。 哎呦，猎人来了！猎人来了，快跑！跑跑,跑！我我要是当时甩开猎人，然后猎人去追别的玩家的话，我觉得那样会那样会很后悔。然后就一直引着猎人，然后我一直在那绕圈就能能绕一会儿，试一会儿。 千玺让我很吃惊哎，今天千玺居然在我们中指间，我们就所有人看着他把那个猎人绕了三圈。对啦，我的妈呀！体力就当然当然已经坚持到最后最后。 后来我问了千玺，我说你为什么不停的绕着这样一个房子不停的在跑？我说你完全可以就跑了之后再躲到别的地方去啊。他说那个就最后就剩几个人了，最后剩几个人之后呢，我想拖住这个黑衣人，让他们把这个任务赶紧去工程完成，我想把时间拖久一点。然后我看着眼前这一个我都可以当叔叔辈的人了，我看着眼前的这样一个小孩就是瞬间。 就特别想咬他一口，他拧他一下，就觉得这孩子太懂事了，就是可爱的地方就在这儿。可能是一瞬间可以看清一个人的本质，一瞬间可以和他成为一辈子的朋友。就因为有前三期的，就是经验，然后就是所有的那些什么逃跑,跑的技能啊，然后该怎样躲怎样躲。 都已经很大提高。我心里就想，就是再多也没什么意思嘛。而且我也是游乐园之王，我也不能再这样躲下去，我就直接冲出去啊！贝贝 APP，我的纪录片加速进行时，下节更精彩。贝贝妈妈的特卖会，千家母婴大牌低至一折特卖，每天九点准时开抢。 命中注定和谁在一起？Oh, 那我来了。我是你的 PAB。小明哥啊，你就是我的生死劫。贾玲，我喜欢。小明哥，我也要嫁给你。新晋靖王妃，真的是她。夫妻双双把家还。唐朝第一美男。行，一个。靖王，但是我不爱你。哎呀。下周五晚十点，《纯甄酸牛奶全员加速中》第五集《替身新娘》。 欢迎回来，这里是由买母婴当然上贝贝贝贝 A P P 冠名播出的《我的纪录片》加速进行时。心里就想，就是再躲也没什么意思嘛，而且我也是游乐园之王，我也不能再这样躲下去，我就直接冲出去啊。 才分开一下，然后拿着手机就被抓了。猎人今天太容易了，真太容易了。我还有什么？好多任务都没有完成，就这么轻易的就挂了吗？还有这么多油了，设施是没有完。我还有这，还有钱呢。哎呦！而且那个猎人，你知道吗？他他全身黑，就完全融入了这个黑夜，完全没有办法就是分辨他。我的，喂，你在哪兒？呢？我挂<掛>了,了。你挂了？啊，你们想吗？如果可以的话，最后来救我吧。我挂了。 有有任务，我一定救你啊！好，好,好，我还说我们仨要留到最后呢。今天，什么猎人啊，我要跟我要跟他，啊、跟他撕了！<laughs> 啊，我也想去做任务，我也想去做任务。随着王源被抓，让剩下的两位队友遭受沉重打击。 三人携手一起做游乐场之王的美好愿望，眼看着就要落空了。易烊千玺非常失落，而队长王俊凯却被激发出了斗志。我不去选，我一定不去选，我一定要把这个任务过去，然后活到最后。 随着身边的其他加速队员逐渐被抓，终极任务的完成落在了两个小少年身上。我当然也想弃权了，但那队游客怎么办？你应该回去了。 在这一刻，他们之间的默契配合也达到了顶峰，惊险中透露出沉着，未知里交换着信任。他们在重重危机中齐头并进，精彩表现让所有人惊叹不已。只要他们两个撑到最后了，我们也算赢了。好，可以了。啊！<Yes. S 2> 有。 特别开心，因为这其实也是第一次胜利，然后也是正好是我们的主场胜利。当时特别大声喊了一声 “yes”，也是我们三个人拿了冠军嘛，然后也特别激动。王俊凯、易烊千玺两人成功躲避抓捕，获得最终胜利。 三小只很厉害，他们很努力的在完成任务。三小只他们有完全是出乎自己年纪的这种担当啊、勇敢呀、啊、坚毅啊，还有聪明才智。他们不是一个人在战斗，我看到他们三个人的凝聚里，他们是三个人在战斗。所以我觉得既然是 TF 小孩子的游乐场的主场，所以说 TF 拿到了这个冠军，我觉得是特别完美、最完美的。我们仨，勇一勇敢，y 耶 了！在王源被抓的情况下，TFBOYS 剩下的两名成员合作默契，终于完成任务，获得本期冠军，实现了他们的游乐园之梦。好，我们到你们 dance 跳舞啊！预备，走，走。 右手，左手慢动作重播。这首歌给你快乐，你有没有爱上我？跟着我，左手右手一个慢动作。右手，左手慢动作重播。这首歌给你快乐，你有没有爱上我？跟着我，鼻子眼睛动一动，耳朵。

喂，警察叔叔，有个黑人一直抓我，抓了我就跑。哎，要是我发一个信息，发给全员说，现在我们改任务了，红桃人刚刚告诉我，现在我们抓猎人，然后猎人看见我们一群人扑上去会怎么样？我们好穷，我们三天没吃饭了啊好、哦哦。你想，哦、我们好穷。 三天没对对对，张一鸣我们三天没吃饭。嗨 Hello。我怎么和他击较了？他是个体体。啊 抓捕了！天哪，没抓，被抓，被抓，没抓！别猎人抓捕，谁是下一个？我真的不想长大。听说去太空就可以不用长大，那我们去太空做一个慢动作吧。纯甄酸牛奶全员加速中，游戏上赛，加速开始。